男人只是站在路边打个车，结果被婴儿来给撞飞。女友小美速度上前查看，连忙叫周围的人给报警。可就是因为这一撞，男友拉姆的人生将完全改变。等他再次睁开眼，不是在医院，也不是在棺材里，而是在一处破旧的停车场，不仅手上多出了一块限量版手表，原本好好的胳膊上也不知何时布满了针孔，车子里面还有一把枪。一脸蒙圈的他掰过后视镜，这一看让他彻底傻眼，一张自己从来都没见过的陌生脸出现在眼前。于是他拼命的让自己冷静下来，第一时间给小美打去电话，却是小美闺蜜接的。对方告诉她小美现在没空，因为她男友昨天车祸去世，现在正在参加她的葬礼。听到这话的拉姆顿时就懵了，难道自己已经死了吗？还问对方葬礼在哪里举行。为了搞清这一切，他准备过去看看。于是他怀着忐忑不安的心情来到自己的葬礼，看到家人为了自己哭得死去活来，但是现在自己这样完全不能表明身份。最后他只能以拉姆好友的名义拥抱一下老父亲，然后看到悲痛欲绝的小美一直没有离开，于是他准备跟小美说出一切。就在他准备开口的时候，大脑却传来一阵阵刺痛，就完全让他无法开口。而此时口袋的电话响起来，他战战兢兢地接起电话，迎来对方一顿臭骂。对方问他死哪里去了，居然一整天都不来上班，听上去像是自己的领导，并且命令他赶紧回单位。拉姆一脸茫然地坐上车，此时的他连自己单位在哪都不知道，从口袋掏出钱包，发现自己还是个总督察，随后又拿出手机翻开相册，发现自己属于凶案组。可是刚来到警局门口，对面走来两个小混混，上来直接就给拉姆来一拳，疼得拉姆久久都站不起来。看来这个总督察好像混得不怎么样，刚刚来到大厅就遇到同事，同事就问他要三个月前借的100块钱，不明所以的他只能找个理由搪塞过去，心想这人也太穷了吧，100块钱都要借。随后怀着不安的心来到凶案组，刚刚进去长官气势汹汹的把他叫去办公室，刚进门就被长官拎着衣服莫名其妙就把他一顿臭骂，其原因就是他玩弄同事的感情不负责，遭到了同事的举报，而且警官老金还警告他再不戒掉那玩意儿，自己会亲手送他一程。拉姆看着自己一直抖停不下来的手，他终于明白原来胳膊上的针眼是这样来的，心里不禁暗骂这副皮囊真是烂人一个，还不如死了。于是来到厕所用水清洗一下脸，让自己清醒一下，来到会议室讨论的第一个案子竟然是自己被撞的那场交通事故，经过调查肇事车辆为失窃车辆，而且对方撞了人就逃逸了。此时的拉姆完全是蒙圈状态，当领导问谁接这个案子的时候，拉姆居然自告奋勇，其他同事全部开始嘲笑他。领导问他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，从来不好好工作的人今天居然主动申请。回去的时候他又接到了一个女人的电话，问他准备什么时候付赡养费，他都快疯了。但是他还是去找了小美，他跟小美说自己是拉姆的朋友，还让小美有什么事情可以找自己，然后等小美下班一路尾随他，甚至等他睡着还进他房间，等小美醒来把他吓得够呛，问他进来做什么。然后拉姆拼命地解释说自己是来送 U 盘的，因为拉姆把一个 U 盘遗落在自己这里，最后小美还是相信他了，原来这是那天他们出去拍的照片，最后在一张照片发现了肇事的车子，那一天这辆车子一直跟踪他们，看来是有预谋的。当小美想查看拉姆手机的时候，一旁的拉姆直接告诉小美密码，这时小美都没有怀疑他，为了调查自己的死，他们一起来到那天他们去的咖啡馆，想在监控里面找一些线索，但是发现老板已经去世，于是他想到刚刚在楼梯间遇到的人，速度追了下来把对方喊住，可是对方对着他就开枪，拉姆回了几枪但是都没有打中对方，然后眼睁睁看着对方离开。小美问他确定是警察，拉姆是一脸蒙圈，自己也不知道这么菜，半夜回到这副皮囊的家中，却听见洗手间传来冲马桶的声音，正准备上前查看时，一个女人从卫生间走出来并且对他上下其手，拉姆被这波操作整得有点不知所措，但是他一直在享受着。然后女人问他那笔钱藏在了哪里，拉姆愣了一下，问女人丽莎什么钱的时候，结果丽莎以为他要独吞，随即拿出小刀逼问拉姆，眼看小命不保，拉姆只好说自己在开玩笑，告诉丽莎自己藏在一个隐秘的地方，肯定不会少了他的那份，然后才勉强的糊弄过去。这是一阵敲门声打断二人秀恩爱，拉姆通过猫眼发现是一个胖小妞，就在拉姆不想搭理他的时候，手机又响了起来，原来是女儿的老师，交谈后从老师的口中得知胖妞是自己的女儿，老师让拉姆好好开导一下女儿，说她的女儿在作文上写活着没有意思，并且还有去死的想法，于是拉姆只好出来对她进行一番思想教育。下一秒警局给她打来电话，说是找到了车祸的监控录像，拉姆火急火燎地赶去警局，
就在众人盯着屏幕等待凶手转身的时候，维修水管的师傅一个不小心导致办公室里的消防风头爆裂，水弄得办公室一片狼藉，所有人都赶紧拿上重要的文件逃出了房间。而迫切想知道真凶的拉姆却紧紧地盯着屏幕，当看见那人的正脸，才发现撞死自己的正是现在的这副皮囊的主人。车里的拉姆吓得够呛，最后丢下最后乞讨者来到警局，谎称自己目击了一个案子，然后拉姆当着同事的面让乞讨者去指认嫌疑人。拉姆有意无意让乞讨者指认一个黑帮老大，商量过后，拉姆就跟同事来到黑帮地盘，说自己一个人上去就好，说自己太久不下来，让他们记得上去就自己。见到黑老大，拉姆把外卖丢到他们面前，然后亮出自己的身份，对方完全不把他放在眼里。这时丽莎门突然打开了，居然是拉姆，只见他一个人战战兢兢地走出来。小美这边，绑匪自称是杀害男友的人，并警告他立刻终止调查，随后启动马达让小船自己驶向大海深处。与此同时，从黑老大那回来的拉姆立即联系小美，却发现他的手机一直没人接听，无奈之下只好坐在车里等他回来。而小美这边已经飘到海中间，但幸好遇见了一艘渔船，才得以逃脱。天亮，拉姆才看到小美被人送回，看到她非常难过的样子，于是他也速度跟了上去。死里逃生的小美回到家就洗澡，然后回想起昨晚那一幕，不由得失声痛哭，现在想到她还感觉害怕。等小美出来，她就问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小美告诉拉姆自己被杀害男友的人绑架了，还威胁自己不要再掉下此事。可是冷静过后还想去调查，决定去往那个小镇查明真相。拉姆不放心小美，然后跟他一起去。等二人来到镇上的一家饭店后，却傻眼了，整家店除了老板全都是盲人。当小美向他们说明来意后，现场的气氛顿时就不对了，老板更是很气愤，直接他们赶出了门外，这让两人瞬间傻眼了，这又是什么情况呢？但是他们刚刚出门口遇到这里的市长，可是当他们得知为一起谋杀案来这里，市长就开始变脸，还让他们尽量离开这里，要不然他们的人生安全受到危险，自己可管不了。这是赤裸裸的威胁吗？看来这里藏了不为人知的秘密。而警局同事找政务科索要因为进水维修的录像带，却被告知拉姆根本就没有拿过来。后知后觉的同事突然想起那天拉姆让他躲在房间，他曾在书架上看过那盘录像带，于是晚上便找到拉姆，谎称那天把手链掉在房间里了，来到房间后迅速把录像带装进包包。而同事刚走没多久，黑老大的手下再次找到拉姆，要他走一趟。原来黑老大对洗钱的老头进行严刑拷打，老头说拉姆根本没有拿钱让自己洗。此时拉姆不断地解释自己已经拿了，说老头这是想耍赖。就在两人一个说一个的时候，黑老大抄起家伙准备对两人下手。这时一旁的丽莎把黑老大叫住，她说这个老头最不可信，因为他一直在偷偷地给自己发一些很不入眼的短信，说完还把短信递给黑老大看。当黑老大读完那些肉麻的情话，真相已经都不再重要了，拿起棍子就打向老头。一旁的拉姆已经吓得瑟瑟发抖，要不是丽莎，现在自己也死了吧。处理完老头，命令拉姆赶紧把尸体处理了，然后再把钱尽快的拿回来，否则比老头的下场更惨。男人想到刚刚因为自己害死一个人，在车上非常的自责。这时丽莎突然冒出来，把本来就胆战心惊的拉姆吓得够呛。原来刚刚是丽莎陷害老头，把拉姆的号码改成了老头，这才侥幸骗过黑老大。随后二人把尸体带到树林深处，准备挖坑掩埋。当坑刚挖到一半的时候，丽莎这时突然来了兴致，想在此地把拉姆给要了。就在丽莎准备霸王硬上弓的时候，拉姆却突然发现刚刚还在的尸体此时已经不翼而飞，从车上的血迹来看应该是没有死透，于是他们一路找出来。此时老头踉踉跄跄刚刚走到马路，又被开车路过正在秀恩爱的小情侣撞了一下，这一幕刚好被追出来的拉姆看见。当小女孩去查看的时候，没有死透的老头掐着小女孩脖子，吓得女孩哇哇大叫，下一秒抓住她的头疯狂撞击地面，撞了9981次后，惊魂未定的两人赶紧上车逃离现场。等他们走后，躲在一旁的拉姆急忙过来抱起尸体，准备再次返回树林重新掩埋。同事这边已经把录像带修复好了，看到嫌疑人就是拉姆，他都震惊了，怪不得拉姆会把这个藏起来。没想到撞死老头的情侣第二天来到了警局自首，随后带着警察来到昨晚的现场，但是没有发现尸体。拉姆接到通知也立马赶来，但警犬已经找到了他掩埋尸体的地方。旁边的情侣一脸懵逼，一直解释他们没有埋对方，一旁的拉姆也慌得一批。最后小情侣又被带回警局。就在此时黑老大给他打来电话，原来他把拉姆的前妻跟女儿抓了起来，让他赶紧拿钱救人。无奈的拉姆只好答应，说自己会尽快带钱过去。走投无路的拉姆只好把希望寄托在死去的老头身上，
带人来到老头的店里调查，发现有好多枪，最后他们又在办公室保险柜里发现了大量的现金，于是他让手下把钱带回警局，可是晚上又悄悄去拿走钱。然而就在他准备离开时，同事在门口等着他，他问拉姆是不是撞了人，拉姆还想解释，同事告诉拉姆自己已经看了录像带，可是此时拉姆想去救女儿跟前妻，于是不想跟同事多说。就在他上车的时候，同事也走了上来，拉姆让同事不要闹说自己有事，可是同事以为他去跟丽莎约会，很不相信他，甚至还跟拉姆表白说自己非常喜欢他。看到同事这么多废话，拉姆只能把他推下车说人命关天，让他有什么时候等以后再说。看到拉姆拿钱过来，黑老大非常的高兴，当女儿看到也是高兴，看到他速度跑过来抱着他，但是前妻还给他脸色看。当他准备回去的时候，丽莎突然上了他的车，甚至拿刀威胁他，问拉姆是不是疯了，把自己那份也给了黑老大。就在他们起争执的时候，突然遇到了枪击，丽莎还被打中，男人情不自禁看着眼前女人就亲了上去。原来那天拉姆买完老头回家，看到躺在沙发上的小美，万般思绪涌上心头，面对挚爱的女友，自己却无法相认，那种爱而不得的感觉的有多痛苦，也许只有此时的自己才能明白。下一秒小梅醒过来，她告诉拉姆，刚刚她不在家，自己查到一些重要线索，说他们去那个小镇那么多人都眼瞎，肯定跟周围的环境有关系，应该是甲基汞中毒引起的。这种病最早发生在1932年的日本，这种病的症状就是导致失明、听力下降，还伴随有语言障碍。于是拉姆突然想起在小镇看到运输甲基汞的车辆，俩人再次驾车来到小镇，决定一探究竟。他们偷偷尾随这些车辆，来到化学工厂，找到万恶的源头。就在他们高兴的时候，身后出现了很多村民，村民对着他很不友好，他们试图说服眼前的居民，告诉他们工厂正在危害他们的生命。可是这些愚昧的村民，一家老小的收入来源全靠这个工厂，不管两人说什么他们都听不进去，俩人最后只能选择离开。但是在路上他们看到一个盲人大叔，小美希望盲人可以说出真相，因为自己是记者，自己会帮他，让盲人大叔为子孙后代好好考虑，把自己的联系方式给了盲人大叔，匆匆离开。隔天那个盲人大叔主动找到小美，小美也把大叔的对话都录下来，希望自己可以改善他们那里的环境，因为自己男友也是因为调查这件事情出了意外，她想帮男友完成心愿。最后把制作好的视频拿回了电台，电台很快就把这爆炸的新闻给放了出来。小美激动地看完新闻，然后抱起拉姆就亲了起来。这些天终于有一个好消息了，隔天拉姆刚刚把妻儿赎出来，黑老大这边收到一个气爆心肝肺的消息，拉姆给他的全是假钞，于是他愤怒至极，土芬芳问候了拉姆祖先几百遍，他命令手下一定要杀了拉姆，最好让他变成马蜂窝。丽莎跟拉姆还在车上为钱的事情争吵，下一秒黑老大的手下看见拉姆就开始突突，丽莎直接被打中，看到有危险拉姆立刻开车离开，看到受伤的丽莎，他准备把丽莎送去医院，可是丽莎死活不去，如果去了黑老大肯定会知道自己跟拉姆一起，到时候自己会死得更惨。最后拉姆只能把丽莎送去前妻那里，因为前妻是个护士，有可能会把子弹取出来，但是前妻看到拉姆就来气，于是跟他谈起了价钱，人命关天的时候拉姆只能全部答应。转眼前妻就取出了子弹，但是他让丽莎最好不要乱动，要不然会感染。下一秒就接到了黑老大电话，老大问丽莎在哪里，于是只能谎称自己在做脱毛手术出了一点意外。最后拉姆把丽莎送下楼，他让丽莎自己回去。丽莎刚刚回到家发现黑老大也在，这让丽莎感到意外，然后黑老大说了一些莫名其妙的话，他这是发现丽莎跟拉姆的关系了吗？为了打断这个聊天，丽莎只好亲了上去，但是隔天丽莎的伤口发炎晕了过去，被黑老大送去了医院。来到医院，医生告诉黑老大他的女人已经有了身孕，以为自己老来得子，把他高兴坏了，开始龇牙咧嘴起来。就在刚刚拉姆得知黑老大找人杀自己很气愤地找到他，他问黑老大为什么这样做，黑老大问拉姆把自己当成傻子吗，给自己的钱居然是假的。这时拉姆才恍然大悟过来，自己那么辛苦怎么会拿的是假币，他自己也开始慌了起来，因为他同时把那一笔钱分给了同事跟前妻，同事这边因为拿去存，最后得知都是假币，被上司带进办公室审问，同事最后把拉姆给出卖了。前妻为了变美拿着钱去做隆胸手术，但是手术进行一半的时候，医生得知是假钱，把最后一边假体然后悄悄拿走。越想越气的拉姆问老大到底幕后黑手是谁，为什么自己会去杀小美男友。可等黑老大说出这个人的名字时，拉姆如同被一道闪电劈中，这人竟然是他的上司老金。就在这时小弟跑来报告说丽莎浑身是血在浴室晕倒，于是老大带着丽莎赶往医院，医生一看就知道是枪伤，
而且交代丽莎一定要静养，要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但是丽莎让医生不要说出实情，要不然自己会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为了让丽莎安心养伤，医生出来跟黑老大说丽莎怀孕，让丽莎在医院多住一段时间。这让老来得子的黑老大又惊又喜的，他这是马上要做爸爸了吗？而且他们的谈话还被前妻听到，隆胸手术没有做成功的他想到这个孩子有可能是拉姆的，于是他居然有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他还打电话给拉姆，告诉拉姆丽莎有身孕了，他又要做爸爸了。看到前妻说话的口气就是要搞事情，拉姆让前妻不要冲动，可是前妻想到拉姆给自己的是假钱就火冒三丈，让自己在医生面前丢完了脸，而且自己现在胸部一边大一边小，不管拉姆怎么解释前妻都不听。拉姆去约见老金，老金出来见他之前看的监控视频，发现是拉姆做的，老金无论如何都没想到会这样，当时他拿人钱财让黑老大去杀人灭口，却不曾想黑老大竟把这事转交给了拉姆。两人见面桌子底下互相威胁，桌面上互相试探，最后才知道彼此的底细早已被对方摸透。两人最终达成协议，老金交出幕后黑手，拉姆则替他保守秘密。前妻这边，他趁黑老大去洗手间的时候偷偷给丽莎注射致幻药物，并给他灌输意识，这里没有黑老大，只有拉姆。黑老大为感谢丽莎，还为他准备了钻石项链，等他醒来准备给他惊喜。可是当黑老大刚刚坐下，迷迷糊糊的丽莎便直接把他当成拉姆。当黑老大告诉丽莎他怀孕的时候，丽莎问他是不是想死，然后说出了他们的关系绝对不能让黑老大知道，要不然他活不了就算了，倒是自己也活不了。听到这个消息的黑老大真的快要原地爆炸，发现自己头上长出了一大片草原。这时前妻看到这一幕，他知道自己的诡计已经得逞了，气急的黑老大等丽莎醒来就很生气地问他为什么背叛自己，甚至他都想杀了丽莎，可是最后还是下不去手，于是回家拿起家伙准备亲自去解决拉姆，手下劝都劝不住。丽莎得知黑老大要去找拉姆，还让前妻给拉姆打电话，但是电话怎么也打不通，害怕拉姆出事，最后两个女人火急火燎地赶过去。此时的拉姆正在参加同事的婚礼，还不知危险正在慢慢靠近他。婚礼上同事一直看着拉姆，最后同事说自己不能结婚，新郎一脸蒙圈，然后同事当着所有人的面说出自己跟拉姆的关系，在场所有人都大吃一惊，这又是闹的哪一出。这一幕刚好被前来的两个女人听到，他们都没有脸上去告诉他黑老大要过来的事。看事情不妙，拉姆又想解释自己不是本人，但是耳边传来刺耳的声音，这时气愤的新郎拿着枪准备解决拉姆，一起共事这么多年，自己一直把他当兄弟，他居然睡了自己的女人。就在拉姆不知所措的时候，黑老大拿着枪气势汹汹地走进来，也是问拉姆为什么碰自己女人，完了今天自己是插翅难飞了，所有的事情都聚一起了。拉姆劝黑老大冷静，说这里是别人的婚礼，有事情出去解决。可是新郎官走了下来，问黑老大想做什么，这里可是自己的婚礼。这时黑老大的手下赶了过来，眼看情况不对，老金下来调解，但是下一秒老金晕了过去。黑老大开始上堂准备不跟拉姆废话，听到上堂声，新郎直接对着老大开枪，顿时现场一片混乱，全部都被惨叫声，一阵激烈的枪战结束，几乎所有人都已经疼得要命，最后拉姆才被打中。这个人完全就是一个灾星，把人家的婚礼搅黄就算，还让这里死伤一大片，场面惨不忍睹，瞬间喜事变丧事。只被打一枪的拉姆很快就被送去了医院，得知消息的小美赶了过来，此时拉姆正在做手术。当小美问前妻怎么回事的时候，前妻把所有事情经过跟小美说了一遍，还问小美有没有跟他一起睡过，小美说自己没有，前妻有点不可置信。这时女儿告诉小美自己父亲给了自己很多钱，父亲交代她好好藏起来，也不要跟任何人说，到时候想做什么就可以做什么。看到这么多钱，小美看了四周，发现没有人注意他们，让小女孩赶紧放好。刚刚做完手术的拉姆居然悄悄离开医院，然后找到小美，他应该预感自己时日不多了，带着小美前往老金提供的地址，必须尽快做个了断。在车上，小美问拉姆为什么给孩子那么多钱，拉姆还蒙圈说自己没有给，可小美说孩子书包里面一大袋，这时拉姆才恍然大悟，一直以来那笔钱在自己女儿身上，但是这一切都不重要了。然而等他们见到幕后黑手时，对方表现的似乎跟拉姆特别熟悉，并感谢他把一直跟他们作对的小美带来以绝后患。接着他告诉小美，其实杀死他男友的凶手就是拉姆。拉姆还想解释让小美不要相信他说的，可是对方播放了当时他跟拉姆交谈的录像，
铁一样的证据就在眼前。愤怒的拉姆此时已经无法辩解，刚想上去跟对方打的时候被对方反击。刚刚手速完的拉姆完全没有反击的能力，看着拉姆不行的样子，对方想离开拉姆直接把对方绊倒，然后用尽浑身力气拿东西砸对方。现在的他只有杀死对方才能保护小美，也能替自己报仇。然而等他经过一番殊死搏斗，最终拉姆成功的杀死自己仇人，但是下一秒小美却举枪瞄准了他。在他说出自己就是小美死去男友的同时，小美居然扣动了扳机，就这样他死在女友的手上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这样也算圆满。也许拉姆的父与二次生命在仇人体内醒来，就是为了保护女友去查清真相，完成女友为自己复仇的心愿吧。